啊，都可以。这是102大台的。旧的要拿走？要，因为他要报那个旧换新。电子帮我处理好了。 老板，哎，你那个申报那个纸箱，你留个给我好不好？纸箱你要留可以啊，当然可以啊，你要留全部都给你没关系啊。但是你拿一个就好。好，但是你先把